播出的《时尚妈咪》。宝宝打呼噜竟然比大人打呼噜危害更大，可以影响他的生长发育，认知能力差了。到底什么原因导致宝宝睡觉打呼噜？预防治疗有妙招，你想知道吗？宝宝不爱看绘本，是妈妈过分焦虑，还是宝宝的专注力真的不够？暖心解读告诉你该如何培养宝宝的专注力和良好的阅读习惯。专注力的培养一方面是阅读，那另外一方面是运动。想给宝宝选一个最适合他的安全座椅。首先呢，就是从这个年龄和体重。那这些纯干货你一定不能错过。中文的全称呢叫中国国家强制性产品认证。选购安全座椅有哪些产品信息一定要关注？教你火眼金睛辨别品牌真假。更多精彩尽在安徽卫视《时尚妈咪》。小心时尚妈咪。时尚妈咪给孩子最好的，欢迎收看由陪伴中国新一代家庭一起成长的小星辰及旗下以护英式品牌冠名播出的《时尚妈咪》。大家好，我是720，赶快关注我们的官方微博，参与时尚妈咪的话题互动，晒出您和宝贝的亲子照，超多惊喜大礼等着您。本节目由悦享 APP 特约播出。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时尚生活方式，如果你想找到更好的优质生活用品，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下载悦享 APP， 你将有机会获得由海威提供的海威复原倍活精华液。感谢时尚先生杂志社、时尚健康杂志社、时尚芭莎杂志社、时尚家居杂志社、时尚旅游杂志社、时尚时间杂志社、男人装杂志社、时尚杂志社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时尚妈咪之迷你养生堂正在继续。欢迎收看《时尚妈咪之迷你养生堂》。大家好，我是720。大家好，我是胡可。雅玲，你有没有受到过就是你老公打呼噜吗？就很响的那种吗？就特别影响我的睡眠。真的，小的时候我们家宝贝是挨着我们，小床在我们大床旁边。有时候我在想，这个打呼噜会不会传染？会不会遗传给我儿子？然后我有时候就会听见我们家小宝贝有一点那种呼噜也会吗？对，真的会遗传吗？对，我不知道会不会遗传，但是小宝贝有那个打呼噜那个声音，我就有点担心。而且我听说这个宝贝打呼噜其实是挺有危险性的，真的。对。那我们今天现场这位宝妈，你的宝贝也有这样的困扰？王雪蒂32岁，全职妈妈，宝宝3岁。他有时候呼吸会比较沉重一点点，但是这个问题呢，其实也是我们可以学习跟认识的。今天我们就请到了东直门医院耳鼻喉科的主任医师刘建华大夫来一起跟我们聊一聊这个话题。刘大夫您好，您好，大家好。刘建华，东直门医院耳鼻喉科主任医师，从事耳鼻喉科医疗、教学、科研工作20多年。因为我们家宝宝有时候晚上会经常醒，然后吃夜奶呀，这个就有可能是他上气道有点狭窄，就是呼吸气流通过的时候可以产生震动，引起来打呼噜打呼噜呢，往往导致孩子的睡眠不连续，容易惊醒，所以晚上呢频繁的容易醒来。再一个呢，他喜欢吃着奶睡觉，就因为他吃着奶的时候是侧卧以后可以使他气道通畅，这样就可能那个呼吸道通畅吸氧呢就会好一些。那您觉得像宝贝儿他的这种症状是算是打呼噜里面比较轻的还是比较重的？它是比较轻的它只是呼吸可能粗一些。如果重的话，可能晚上频繁的打呼噜，甚至严重的可以引起呼吸暂停。那这个呼吸暂停听起来还是挺可怕的呢，有窒息的可能。所以这个打呼噜真的得重视对，引起重视。所以刚才听刘主任讲，好像这个睡眠姿势对于打呼噜还是影响挺大的，是吧？对，就是引起来原因之一呢，有时候睡眠姿势不正确我们有正常应该是侧卧位，可以减轻打呼噜。左侧右侧都可以是吗？对，左侧右侧都可以。就是不当的，就是有的容易仰卧就头后仰那种睡觉，因为他头后仰的舌根后坠，可以造成咽部气道狭窄。再一个还跟枕头的高矮有关系有时候枕头过低也不行，过低以后就软腭上抬，造成气道狭窄，也容易引起来打呼噜。那我家那个基本不枕枕头，因为它是360度旋转睡，枕头对他来讲就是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那这个枕头的高度是大概多少？是因人而异。
躺的时候能气道通畅就是合适的。这怎么判断呢？对呀，这个关键因为小朋友有的时候可能是我们大人试一下吗？还是孩子要试，因为孩子跟咱们大人是不一样的。对呀，但如果是比较小的小宝宝，他可能不能特别准确的去表达他的这个感受，怎么办呢？但是你就根据他呼吸气流的情况，如果他呼吸气流比较通畅，那说明这个姿势合适。就听着这个声音是比较通畅的。您能不能给我们普及一下，怎么样就算是重症了？由于他打呼噜睡觉不连续，有的呢是造成呼吸暂停，有的呢就有的缺氧，他突然就醒来了，突然的翻身，他突然的踢被子，这样呢他可能有的还长憋一口气，然后吸一口气，然后呢又憋醒了，又吸口气呢，又接着睡觉，他就容易感冒。再一个呢，他睡觉呢可能有的鼻腔狭窄啊，鼻咽部狭窄，可以张口呼吸啊，张口呼吸造成孩子白天口干舌燥啊，引起咽炎啊。还有一个呢，可以他造成他睡眠质量不好啊，他就是白天容易犯困，啊，容易嗜睡啊，注意力不集中啊，这些都是由于打呼噜所引起来一些症状。我是听有朋友说小朋友打呼噜其实比大人打呼噜的那个危害性会更大。对，是对的吗？这个说法是对的，因为孩子处于生长发育期，小孩打呼噜，它造成我们就是氧气进入体内不够，它造成血液中的氧的含量降低，可以影响他的生长发育，特别是影响脑的发育。这样呢可以造成孩子呢认知能力差了，记忆力也减退，甚至严重的话还可以导致智力发育。那对面部的这个发育呢也受影响。如果他长期的打呼噜，他一般都要，因为他气道狭窄，他要张口呼吸来缓解他的这些个症状。这长期的张口呼吸呢，可以导致呢软腭上抬，要张口，它才能够吸氧更多一些，可以导致呢上下牙列不齐，然后还可以导致切牙外前凸，前凸，还可以导致上唇变厚了，然后导致面部无表情，这是比较严重的。我听说还有可能会引起中耳炎，是吗？对，可以的。就是由于这种的是由于腺样体肥大，因为腺样体和咽管开口离得非常的近，如果腺样体肥大，可以阻塞了咽管开口，造成呢骨室负压啊，骨室负压可以产生中耳积液，可以造成中耳炎，孩子表现为耳朵发抖发闷，听力下降。所以要引以重视啊，尤其影响智力发育，我觉得这个是吓人的啊，还影响他的身高。由于他打呼噜、睡觉他睡眠的不连续，我们在深度睡眠的时候可以分泌生长激素，还有其他的激素，这些有利我们的生长。像小朋友他，比如说像4、5岁这种小朋友，他大概一天的那个睡眠多少是一个保障？还是应该8小时到10个小时左右，孩子应该多睡。那有什么就是如果去医院看的话，会有什么样的治疗方法呢？一个是要寻找原因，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啊？如果是炎症呢，我们鼻腔炎症啊、鼻窦炎啊，这个我们通过治疗鼻炎、鼻窦炎可以缓解。如果是腺样体肥大或者是咽部的扁桃体肥大，也可以导致。就看孩子，如果是时间比较短的，我们先保守治疗，可以用中药的方法来治疗。但是有的孩子持续性的一直不改善，而且打呼噜又比较严重了啊，这种呢就需要手术，就是把腺样体和扁桃体切除掉，使他的气道通畅了，这样有利他的生长发育。那刘主任，除了这个治疗的方法之外，我们有没有可能在家里预防呢？预防我们讲这个孩子打呼噜，还有一个就是跟胖有关系，小孩肥胖，体重有关系，所以我们就是控制体重，就是一个治疗打呼噜很重要的一个方法。就如果孩子能减轻3到5公斤，就可以有效的控制他打呼噜。就是对于体重特别胖的宝宝要注意了。再一个呢，就是睡眠的姿势睡眠的姿势很重要，我们要侧卧，别后仰着睡或者趴在那儿睡。还要就是预防感冒，别感冒，经常可以做一些深呼吸的动作，就深吸一口气，这样的是鼻腔深呼吸鼻腔深呼吸。气道，我们胸部、丹田这样的，可以使气道通畅，锻炼他的肌肉的紧张度，这样可以。再一个呢，我们让小孩呢多做微笑的动作，多做微笑动作，也可以使伸舌让他活动伸舌的，锻炼他的肌肉的紧张度。还有呢，让孩子多唱歌。
对，当多唱歌也可以，多好玩。哎，多唱歌它主要是活动，比如说我们的声带周围的肌肉，还有咽部的肌肉，使它活动多一些，可以增加它的弹性，增加它的紧张度，这样使得咽腔啊、喉腔这样容易打开。那大人有没有一些方法可以辅助宝宝？我们可以给孩子做一些穴位的按摩，可以哪些穴位？比如说我们常用的是迎香穴，迎香穴就位于鼻翼外侧就中部吧，这个就是迎香穴。这里啊，我们可以给孩子做按摩，这样呢有利他鼻腔的通气。啊，它可以宣肺通窍，大概每次按摩10到15分钟，1天2次就可以，特别是晚上睡觉之前可以做。再一个，我们可以做合谷穴按摩，也可以在虎口这个部位啊，第1、2掌指这个部位啊，按压这个位置也是10到15分钟，也可以缓解鼻塞呀、打呼噜的症状，也是1到2次啊，就是我们这2个穴位配合起来做，效果会更好一些。除了按摩穴位之外，还有什么那个其他的小妙方吗？我们也可以就是这种针对于鼻腔有炎症的这种，可以做鼻腔冲洗。鼻腔冲洗可以缓解它的炎症，像这种海水哈，生理性的海水，可以每天给孩子做鼻腔冲洗，一般2到3次。还有的孩子可能鼻子堵啊，可以我们做鼻贴，可以做穴位贴服，就是特别是晚上的时候睡觉之前可以贴的迎香穴。迎香穴，刚才您说按摩的那个啊，对，迎香穴，整个晚上都可以贴着啊，都可以贴，就睡觉之前贴，早上起来拿掉就可以了啊，可以使它通气好一些。这些小孩都可以用，小孩都可以用。那像有打呼噜的那个宝宝来讲，他在饮食上有什么要注意的地方吗？啊，饮食也是很重要的。我们一般要求孩子尽量清淡的饮食，不要吃油腻肥厚的东西。对，这些不能吃。今天真的是在刘大夫这儿，我真的是以前没觉得这是个事儿。是的，因为可能好多妈妈都会忽略这个问题，她觉得哈小朋友有点声音，可能也挺正常的吧。及时的、及早的发现或者治疗，这样子就不会产生后患了。对，所以一定要及时的去干预这件事情。谢谢刘主任，也谢谢宝妈。好的，谢谢。时尚妈咪给孩子最好的，欢迎收看由陪伴中国新一代家庭一起成长的小星辰及旗下以护英式品牌冠名播出的时尚妈咪。大家好，我是齐雅琳。扫描屏幕下方2维码，点击领取优惠券，即可享受时尚妈咪专属优惠价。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时尚生活方式，如果你想找到更好的优质生活用品，扫描屏幕下方2维码，下载悦享 APP， 你将有机会获得由海威提供的海威复原倍活精华液。感谢时尚先生杂志社、时尚健康杂志社、时尚芭莎杂志社、时尚家居杂志社、时尚旅游杂志社、时尚时间杂志社、男人装杂志社、时尚杂志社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宝宝不爱看绘本，是妈妈过分焦虑，还是宝宝的专注力真的不够？先背完，妈妈再跟你一起看《弟子规》。现在看不行。行。暖心解读告诉你该如何培养宝宝的专注力和良好的阅读习惯。专注力的培养啊，一方面是阅读，那另外一方面是运动。时尚妈咪之宝贝的一天正在继续。最近有不少妈妈在我们时尚妈咪微信群里留言，说自己家的宝贝不爱看绘本，专注力不够。宝宝到底有多不爱看绘本？状况会是什么样的？快跟随我们的镜头一起去看看吧。时尚妈咪一天观察员钟玉，资深育儿媒体人，专栏作者，游戏力工作室主笔。我觉得宝宝的专注力不够。比如说，现在很多小朋友喜欢读绘本，但是他就没有办法静下心来看绘本，就是看一会儿他立马就会跑开，或者就是说妈妈把书合上不看，我会比较他担心以后就是真的去上学了，那么他能不能安静的坐在教室里，能不能就是老师所有的课程内容他能够静下心来去听。来看一下，哇，有一天下雨啦。波西觉得有点无聊，然后他拿出了这是什么？奶酪、鸡蛋、面粉、糖，怎么办？大怪兽来了，大怪兽怎么叫的？怎么叫的？小兔子就哭了。那小老鼠怎么办呀？大怪兽把头套拿下来了，其实是这本书他显然很喜欢。
有怪兽之类的绘本。好，妈妈给你讲《弟子规》好不好呀？讲这个大怪兽。大怪兽讲完了，咱们看《弟子规》吧，好不好呀？不好，要讲。哎，这是谁？讲这个。那好吧。这到底是兔子还是米老鼠呀？妈妈都糊涂了。米老鼠哭了。妈妈会比较习惯在这个讲的过程当中问宝宝很多问题。这个不一定说是不好哈，但是如果我们是第一次讲这个故事，我还是会建议说，我们先顺畅的把故事讲完。他怎么出来了？那他跑了没？跑了吗？没跑呀。你看他有可能就会烦了，因为故事的情节没有发展下去，他面对的是妈妈一堆的问题，而不是一个有意思的故事。咱们念《弟子规》吧，爸爸说了，让妈妈教你《弟子规》。来，妈妈跟你一起念《弟子规》啦。爸爸不在家，妈妈跟你一起念《弟子规》，后面一句是什么？这个。你先念完，先背完，妈妈再跟你一起看《弟子规》。现在看。不行。行。不行。不行。大部分的父母还是希望说，孩子可以在阅读当中学到一点什么，所以有可能从家长来说，像《弟子规》这样的书，比大怪兽好像更有意义一些，但其实不一定是这样的。所以其实我们可以看出，孩子不是不喜欢看书，他只是喜欢看什么书。那妈妈讲完《弟子规》再跟你讲大怪兽好不好呀？我现在就讲。哦，没了，对不对？对。好，你刚刚说的，看完这个咱们看《弟子规》的，对不对？对呀。那好吧，你背吧，《弟子规》。让这个。不，咱们教《弟子规》吧。那你《弟子规》你还看不看呀？你要学习，宝宝，咱们学《弟子规》好不好呀？有的时候会想看看妈妈会说，跟宝宝说我们要学习，那我们对于阅读的定义到底在哪儿呢？看这个吧。宝宝，妈妈去洗会儿衣服，你自己看会儿书好不好呀？好。你自己看吧，妈妈去洗衣服了。因为他自己待着的时候，即便是他最喜欢的书，他兴趣也不大了。孩子还是特别看重，或者说是需要阅读过程当中跟父母的这种互动的。宝宝，咱们看会儿书吧，好不好呀？看我们看这个孩子对待他各种各样不同东西的态度，凡是他觉得有意思的，他就会去探索。那这个过程都能够持续挺长的时间。看一会儿呢，好不好呀？好呀。看一会儿啊。那你玩了很久了，咱们看会儿书吧，好不好呀？宝宝，你咱不看了好不好呀？我看了。你不看了？你不看了？你看，你不看了，咱们看书吧。没有了。那手机的吸引力比所有东西都大，这个对于现在的孩子来说也是蛮正常的一个现象。但是翻回来，我们也想一想，我们对父母来说有没有办法让读书的过程，让阅读和讲故事的过程也变得跟他看手机一样那么有意思呢？咱们先看会儿书，学习会儿，咱们再玩吧。不要。哎呀，宝宝，妈妈跟你说，来，咱们坐好，妈妈跟你。那你先坐好，你先坐好了。妈妈，你坐好了，妈妈给你坐好，妈妈给你手机，好不好呀？坐好了。那我想知道说，对专注力的担心是因为觉得他怕影响未来的学习。对。那么对孩子的未来，你们会有一些什么样的期望呢？肯定是希望他能够还是要学习好一点吧，然后希望他能够多接触多元的一些文化。
从长远来讲的话，就是希望他能够有一个国际化的视野吧。觉得这个读书跟专注力之间，它确实是有特别密切的关系。对。但是我们先来看什么叫专注力。专注力就是顾名思义哈，我们能够集中注意力做一件事情，排除一些视觉、听觉的干扰的这样的能力。实际上我会觉得孩子的专注力，它是跟年龄的增长直接成正比的。慢慢长大一些之后呢，他的集中注意力的时间自然会长。现在宝宝是2岁，对吧？2岁，如果我们看一个统计数字的话，他能够比较专注的做一件事情的时间不会超过5分钟。所以我们今天我有看咱们整个亲子互动的过程，我会觉得他其实挺好的了。是以他的这个年龄，他能够跟你一起玩那么长时间，至少说是一个在注意力集中部分很正常。所以我觉得咱们稍微有点担心，有点过多了。专注力不单单表现在一件事情上，比如他有可能看书坐不住那他有没有别的可以坐得住的时间但专注力它的确是可以锻炼出来的。你这个逻辑是对的，就是阅读它的确是锻炼专注力的一个特别好的方式。低幼的宝宝来说呢，我觉得2个部分。一呢，我们对阅读的理解是什么？比如说你希望宝宝在阅读当中获知识，对，还有吗？想象力，还有就是对外界的了解吧。对，但实际上阅读给到孩子的东西远远不止于知识。在亲子阅读这个词里面，先是亲子，然后才是阅读。所以阅读我们首先提倡爸爸妈妈一定要陪。那阅读的过程当中，它其实是一个亲子关系的密切。妈妈抱着宝宝讲故事，是一个包括我们大人也有童年里面一个特别好的回忆。我们每一个画面的这种美感，这是他能得到的。那还有最重要的一点是说，他是不是能从阅读当中获得乐趣。所以我觉得不太纠结于说我读这本书我们是不是学了颜色，是不是学了形状，是不是了解了动物的生活习性或者怎么样，是不是培养了好习惯，不用特别纠结这个。可是我会觉得我们对阅读的期望值可能要调整一点点，或者说打开一点点，不单纯的放在学习知识上面。那么从我们对阅读的需求去出发，我们给孩子选什么样的书？第一是有趣，第二是有爱，再有一点就是要美。我今天有带一些书过来，这个叫走开绿色大怪物，它就很炫啦，看封面很炫。这个怪物它是逐渐的出现的，每次出现一个东西，你看到这里就成型了，这是一个绿色的大怪物。然后它这里就说你吓不倒我的，走开。蓬蓬的紫色头发就没有了，就孩子可以命令他，这个就叫好吃真好吃。他是说每个动物吃什么，那他教的知识点是这样，但是他每页是一个面具嘛，这样那孩子可以去扮演。那这个比较简单，这是一个我们叫翻翻书，也是很典型的低幼书的，它的秘密就在他很喜欢翻，还是一样，孩子是有探索心的。我们把学知识的这个目的暂时放一放，包括说看咱们会念《弟子规》啊，这个一般家里都会，或者读一些古诗啊，这个没什么错。日常孩子如果不排斥，我们可以念一念。但是如果我们还能同时提供给他很丰富的这样的阅读体验的话，那我觉得他对于读书就自然会有兴趣了哈。那刚刚我们有说专注力的培养一方面是阅读，那另外一方面我们可能不太想得到是运动。如果我们说科学研究那大家就会发现说，在运动的时候，大脑是会分泌一些物质，我们比较熟悉的，比如叫多巴胺，它是一种传递信息的一种神经递质。那这些东西能够让孩子整体的状态特别好。刚刚在等吃饭的时候，我有看他喜欢的那本怪兽但是呢，可能我们在讲的时候，妈妈会习惯性的，我也会，这是什么呀？它什么颜色的耳朵？什么颜色的毛？这个动物它吃什么呀？然后我就觉得讲故事的过程变成了一个问答的过程。那孩子不停地面对压力，说他要回答这个问题。那另外还有一点就是，有的时候会觉得好像日常互动里面，其实孩子本身有专注力，被我们家长给他打破了。怎么让孩子喜欢读书呢？觉得父母可以做到的，实际上是帮他创建一个好的阅读环境。父母自己是不是喜欢读书？家庭的环境是不是经常随手可以很方便的拿到有意思的书？选的书是不是孩子喜欢的？是不是符合他这个年龄段的认知需求的？以及说我们是不是能够有时间，有专门的时间，耐心的跟孩子一起读书，让阅读的过程变成一个很愉快的、温暖的、充满爱的一个亲子互动的体验，
那么很自然的，孩子就会觉得读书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事儿，我们就能够逐渐的帮他培养出一个很可能是能够陪伴他一生的这样的一个阅读习惯。参与时尚妈咪的微信互动，您就有机会免费获得一套幼儿绘本。时尚妈咪给孩子最好的，欢迎收看由陪伴中国新一代家庭一起成长的小新城及旗下以护英式品牌冠名播出的时尚妈咪。大家好，我是齐雅玲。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点击领取优惠券，即可享受时尚妈咪专属优惠价。想给宝宝选一个最适合他的安全座椅，首先呢，就是从这个年龄和体重。那这些纯干货你一定不能错过。中文的全称呢叫中国国家强制性产品认证。选购安全座椅有哪些产品信息一定要关注，教你火眼金睛辨别品牌真假。时尚妈咪之潮妈智囊团正在继续。欢迎收看今天的时尚妈咪之潮妈智囊团。大家好，我是戚亚玲。大家好，我是胡可。之前我们节目播出过关于儿童安全座椅的内容，有很多的爸妈就开始关注起这个问题了。究竟如何选购更好的安全座椅，鉴别和认证更好的安全座椅，其实这是一门学问。所以今天我们请到了2位嘉宾，都是跟安全座椅有关的吗？对，息息相关。我们介绍一下。我们今天请到的是中汽认证中心的3C 认证专家关部长。欢迎关部长。关宇，中汽认证中心3C 认证专家，多年来从事儿童安全座椅的认证，权威人士哈，绝对的。还有也是我们的对这个安全座椅会有研究的辣妈达人灿灿，欢迎2位啊！灿灿，高级成衣品牌贝的首席搭配师，目前在深造服装设计专业。2013年成为一名辣妈之后，她开始对各种宝宝用品有了深入的研究。说了其实这个标准的限值要求来讲呢，比这个美国呀、欧洲啊还是要有一些高，还比他们还要高一些还严格。第3个标准呢，就是咱们的国标6675，这个标准主要是咱们就是这个小孩子能够触碰得到的地方有一个毒性的一个限制要求，而且这个标准呢是要不低于这个欧洲国际标准。对的，是的。哇，好我哪懂这些呀？我选的是，这个好看，这个颜色好。真的一点都不是一个浮夸的人。那你会选吗？我灿会选吗？其实之前对于安全座椅的知识呢，没有太多的了解，只是知道小宝宝出行的时候就必须要乘坐安全座椅嘛。但是现在市场上有各种类型和品牌的安全座椅，那他们是否是按照统一的标准去做的呢？那我们在选用安全座椅的时候，到底是应该注意哪些因素？包括不同年龄段的宝宝应该选择哪种安全座椅会比较合适？那我想这也是现在很多想购买安全座椅的父母不太清楚，也是特别想去了解的。那我们也想问一下关部长，跟关部长确认一下，那儿童安全座椅安装的位置，也就是儿童乘坐的位置，哪里才是最安全的、最正确的？儿童安全座椅使用的范围呢，主要是0到12岁。也就是说，咱们小朋友应该是坐到后排的这个位置，因为这个后排呢，咱们一般的车呢会有这个我们叫这个ISOFIX 接口。它的这个接口呢，一般是在2边。我们做了一个统计那么在中国目前有车有娃的这些人当中呢，只有4%的人是安装了安全座椅，其实是很少了。对呀，有的爸妈可能根本不知道说宝宝坐车一定要坐安全座椅，甚至没有这个概念。那可能有的父母呢就知道
对，需要做安全座椅 ，OK， 我就买了一个安全座椅。那至于这个安全座椅到底怎么样的安全认证，然后包括怎么安装，然后什么安全座椅适合什么样的年龄段，该怎么使用，完全不知道，就是觉得 OK， 我买了安全座椅我就安全了。你们家宝贝是从出生就开始用安全座椅了吧？对，其实在我孕期的时候啊，也是特别满怀期待的，给宝宝准备了很多的东西，包括像什么小鞋子呀、小衣服呀等等。但是可是当时就没有这种意识，说去提前购买安全座椅当时就是通过在网上去查阅呀，但是到后来发现了解的越多，越来越不知道应该到底是选择哪一种。最终呢，还是选择了一款这个适合这个0到5岁的宝宝做的安全座椅。0到5岁的，对，因为当时主要考虑2点嘛。第一个就是从安全性上来讲的话，因为它包裹性会非常的好，然后它又是这个那种像那个赛车式的5点式固定式的安全带，那如果说是一旦要是发生这种交通事故的话，那它会更大程度的上去保证宝宝的安全。那第二个就是它的功能性也是比较强大，因为它的这个水平座椅角度可以这个调整幅度会特别的大，差不多几乎可以平躺的。然后呢，随着他年龄的长大，就可以逐步坐直，并且呢，它的可以正反两用。这个小孩小时候呢，就是背对着行车的方向去安装。说到安装，我觉得我们还是请教一下关部长。可能对于很多爸爸妈妈来讲，尤其是妈妈来讲，安装这个安全座椅还是一件蛮费事儿的这个事情啊。这个安全座椅的安装啊，这个作为我们认证来讲，我们这个比如说座椅的这个侧面，一定要有这个明确的这个安装标识，而且现在咱们的座椅呢，就是比较向这个容易安装的这个方向来发展。今天呢，我们也给大家准备了一个题板，就是选购儿童安全座椅的产品信息选项，总共有13个信息，就是我们4个来做一个小游戏好了，来选出自己认为的、自己想要关注的最重要的3个信息。OK，好 ，OK， 亮了吗？3、2、1，当当当当。安全舒适、方便程度，然后关部长是认证舒适、性价比。呀，居家过日子的男人呢？好男人。安全、功能、品牌，我选的是安全舒适认证，因为安全我们还挺像的。但是我知道了，为什么我们仨都选了安全，关部长选的认证？因为只有认证才安全，就是安全的。是的，其实是这个原因。我选的第2个舒适，我其实还是挺注重的，因为小宝宝就是你要是不舒服，他就不坐，他不坐他就不安全。你这个方便程度是什么意思啊？就方便安装啊。男的你交给老沙你以为他就会安吗？你知道吗？我曾经安过一个安全座椅，我们全家总动员去装，都没有装上。后来谁装的？后来换了一个。这个图也是看不懂。那关部长，你再跟我们讲一下，你为什么一定要把认证放在第1位啊？首先呢，就是我们认证过的产品，它这个安全的性能首先是有保障的。第二呢，就是我们这个做认证呢，它有2部分，一个是这个产品是否合格，第二个就是这个工厂的现场是否能持续生产这个合格的产品。我们对它的这个工厂的生产的从最开始的进货到生产到检验，然后到出货，我们是全过程都要进行检查，所以这个我把认证呢放到这个第1位。关部长有一个性价比，为什么你一定要关注这个信息？最主要的是咱们家长的这个安全意识，针对那个不同消费的这个人群呢，可能都是需要的。性价比呢，你可能对某一类人群呢，可能不是最关注的，但是对这个最普遍的消费者呢，我感觉这个性价比还是很重要的一个因素。而且就是如果要想更多的去倡导更多的人使用安全座椅，这个性价比就是非常重要的，对吧？没错。我们来看一下灿灿啊，功能跟品牌。是这样子的，因为我是这样想的啊，因为如果说是现在很多选购安全座椅的父母，如果是不是很清楚，或者无法从最专业的角度去分析和选购安全座椅的时候呢，那么优选这个知名大厂家的产品，也是一种比较不错的选择。捷径。那我们刚才聊了很多哈，就是每个人可能对于安全座椅关注的点都是不一样的，对。所以今天还是要请教关部长，那我们到底应该怎么样选择安全座椅呢？首先呢，就是从这个宝宝的这个年龄和体重，因为我们这个产品的分组呢，主要是一个叫质量组，就是比如从刚出生到那个13公斤大概，这个时候的小宝宝呢，我们一定是要用这个提篮式的。再比如小孩长大一点点，
到这个18公斤以内。它是用这个刚才那个灿灿也提到的5点式的这个安全带来把宝宝固定到这个座椅上。再大一些的宝宝呢，就是可以采用这个汽车的安全带，成人安全带。对，到这个22到36公斤呢，其实就是一个增高垫，然后用成人的安全带，这个也会舒适性也会好一些。还有一个呢，就是从接口，咱们根据这个车型的适配的这个接口，选择这个相应的儿童座椅。咱们在买儿童座椅的时候呢，这个儿童座椅的说明书里一般也都会有这个咱们适配的车型。更多的一些家长呢会有这样的一个疑惑，比如说是买国产的儿童座椅呢，还是买这个进口的儿童座椅？其实呢，现在很多的进口的这个儿童座椅呢，也是在中国生产，因为这个标准呢是制定的。水平比较高，从生产的这个条件上来讲，也都能满足这个要求。真的是这个国产和进口不是这个一个主要的一个依据，还是要看这个产品的本身。现在其实有很多的这个80后、90后的爸妈们都是会给宝宝选择儿童安全座椅的，而且大部分的儿童安全座椅其实都是在网上采购的，我们家就是。但是有一个问题啊，就是因为你看不到实物嘛，在网上怎么来？第一是怎么选购，第二怎么辨别真伪呢？因为网上你有可能会买到假的，有可能，非常有可能。咱们这个儿童座椅呢，这个现在呢，经过咱们3C 认证的产品啊，都会在那个产品的那个本身上施加一个标志。这个标志呢是在国家标志管理中心备案的，而且呢，就是咱们的这个证书号是可以在那个国家认监委的这个官方网站上是可以查询的。如果买到的不是这个生产厂生产的，它这个信息呢就会和你这个实物它就会不符。就其实就像这个安全座椅的一个身份证一样。哎，是的。我在网上购买的时候呢，我会看它的申请人的名称，还有它制造商的名称，包括产品型号，还有认证等等。哇，了解的还挺详细的哈。对，你会了解什么呢？好看买，便宜买。哎，我比你了解的多一点。好看便宜，哇，评论不错。我们是不是就很业余哈？今天又学到很多知识，对不对啊？刚刚说到认证，其实我觉得还是应该再普及一下。那3C 认证到底是什么？这个3C 认证啊，这个中文的全称呢叫中国国家强制性产品认证。这个认证呢，就对于这个新的工厂来说，它以前没做过认证。那首先我们要有2个步骤，一个就是形式实验。一个就是初始工商检查，这2个综合的考量的结果呢，就我们如果都通过了，我们会给他这个3C 的证书。拿到证书之后呢，我们每1年会对这个工厂来进行这个监督检查。如果不合格呢，我们会对这个证书进行暂停或者是撤销。环独家冠名播出的《时尚妈咪》。登录微博参与时尚妈咪话题互动，晒出你与宝贝的亲子照，赢惊喜大礼。感谢时尚先生杂志社、时尚健康杂志社、时尚芭莎杂志社、时尚家居杂志社、时尚旅游杂志社、时尚时间杂志社、男人装杂志社、时尚杂志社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咱们这个3C 的标志呢是统一的样式，咱们英文的3个 C， 然后有一个因为是安全的嘛，安全的方面就是 S， 然后一个圈。所以你在选安全座椅的时候，必须要看到这样的标志，对吧？这是一个首要条件。谢谢关部长，也谢谢灿灿跟我们的分享。其实呢，我们希望每一位透过这期节目，我们也希望能够帮助到每一位父母选择一个最适合你的、最安全的、通过认证的安全座椅，然后跟宝宝一起做一个美妙的出行。感谢您收看由小星辰品牌集团冠名播出的《时尚妈咪》，也感谢路途乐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
盯着屏幕看，对眼睛会带来哪种伤害？儿研所主任医师现场为您解答。它跟卫生是有关系的。宝宝不爱打招呼，家长担心孩子不礼貌，遇到问题究竟应该如何应对？那其实这是我们大人的困惑，跟孩子无关。父亲节即将来到，智囊团同时请来2位潮爸，带大家了解父亲的爱究竟有何不同。父亲的陪伴是一种特别的这种力量。更多精彩尽在时尚。